报，将军，圣上特使张遮大人到了。该来的总会来，那边看看，究竟有何圣意？ 张大人从京城而来，谢某有事，有失远迎，还望见谅。朝廷有命，在下只是来游说的罢了。谢沙师言重了，还请诸位听旨。奉天承运，皇帝制曰：边关大捷，朕心甚远。念燕氏父子，燕家军平乱有功。 特命张遮代朕嘉奖，犒赏三军。太子少师谢威运筹帷幄，亦有大功。带回京后，另有封赏。谢圣上隆恩。燕将军，圣旨上只有一半圣意，另一半圣意，圣上则是口谕。圣上希望谢少师。 与燕世子送公主回京城，一并入宫觐见。届时无论有何冤屈苦衷，皆可向圣上当面陈明。至于燕家军，就此回去边关，继续为大秦驻守边境。圣上用心良苦，还望大家莫要辜负才好。圣上的旨意，我等自然遵从。只是谢某的伤还未痊愈，若要动身，也并非这一两日之事。还请张大人。 在禹州稍作停留，张大人远道而来，一路辛苦了。先留下休整几日吧，在军中多有不便。我也在禹州城备下一处地方，供大家暂住，公主殿下已住在其中。不如大家也先入城安顿，有什么事都可以从长计议。也好，那就有劳燕将军了。 宁殿下，宁宁殿下，你吓死我了！没事了，殿下，我这不是好好的回来了吗？以后出去一定要带足护卫，千万别一个人乱跑。知道了。刑部张哲，参见殿下。张大人，下官奉皇命而来，除了传达犒赏旨意。 圣上也希望公主殿下能够尽早平安回京。大家一路劳顿，还是先去休息吧。公事可以慢慢谈。是啊，不急于这一时。府中下人皆备，有什么需要随时吩咐便是了。我会在增派些燕家军守卫此处，大家可以安心暂住。来，走。宁宁，你快跟我说说，这一路你都经历了什么？嗯、三言两语哪里说得清楚？ 那我们就彻夜长谈，劫后重逢，我有好多话想跟你说呢。嗯，皈依一意竟如此惊险、啊。世上许多事就像在赌，但幸好这次运气在我们这边。宁宁，答应我，以后你一定要好好的。 好，我答应你。圣上旨意已至，或许就快回京了。殿下高兴吗？乐阳长公主早在离开京城时就已对亲缘死心，如今大越已平，北境得安，她也完成了她的使命。现在的我是沈芷依。我已经受够了皇家的虚伪。若是可以，我再也不想回到那座牢笼之中。 你呢，宁宁？接下来跟谢先生准备怎么办？他对你的心意，我不欲置评。我只是有些担心。你性本自由，可谢先生却相反，他步步为营，处处算计。喜欢上这样一个危险的人，会很累的。你可当真想好了？若是能够轻松的活着。 谁又会去选择一条荆棘遍布、杀机四伏的路呢？殿下不知道，他这一路走来，很无奈，也很不易。旁人敬他、畏他，可我却有些心疼他。我没想好未来该怎么走，我只知道，不想再让他孤身一人。你陷进去了。是啊，我陷进去了。殿下可有办法？ 拉我一把。哎，你问我呀，要我说呀，这世上最好真的有忘情水，一喝下去便什么都忘了。无情则无忧，可他那样一个人。